看看新闻网。接下来我们要聊聊 Angelababy。 说到她呢，仔细想想和她有关的话题呢，好像除了黄晓明就是整容了。尽管一直在否认，可是这丝毫不影响大家继续去质疑她。不过也真是因为她长得太漂亮了，对啊，才会招来这样的一个猜测嘛。平时呢，我们看她就是一直都是扮女神，但是最近在一档节目当中呢，她的这种大大咧咧的表现也是引起了大家很大的关注。当然我们看到，就是因为在这个节目当中，因为一张照片，所以又掀起了这个关于下巴的整容风波。那究竟这一次到底怎么回事？反正 baby 本人是火了啦。瞧 Angelababy 这笑的别提有多嗨了，虽然这笑颜如花，可总觉得哪些地方不对劲儿。等等，让我们凑近点。哎呦，这下巴确实有些别扭呀。这典型锥子脸的 Angelababy 怎么笑起来下巴能突出这么大一块呢？不用想也知道，一时间网络上 Angelababy 的下巴假体满天飞，立马是成为了热词。而这第一时间跳出来的是 Baby 的经纪人 King。 我有看过网友对 Baby 的评论，感觉好生气，本来不是事实的不需要回应，不过对于含诽谤性的言论将请律师处理，请自重。最让人震惊的是，这回 Baby 本人也忍不住了，而他采取的方法竟然是狂捏自己的下巴。我顶，我捏，我揉。对于这个下巴， Baby 是极尽柔力之能事，甚至还在微博上放了一段自己录的视频，不过这条微博随即被秒删。其实有关于 Angelababy 疑似整容的这个话题早就是老生常谈了，早前 Baby 15岁时的旧照曾被翻出，国字脸、大嘴巴、厚嘴唇，实在有些考验观众的小心脏。那个是因为在矫正牙齿的时候，所以脸看上去很肿，对，但那个时候也不胖。对，那你现在就是鼓励一些女孩子为了漂亮去做整容啊，这样子？我觉得就没有说鼓不鼓励吧，我觉得这件事情是每个人各自不同的选择。对，当然如果你要做这些事情的话，那你要承担很大的风险，就自己去平衡就好。那你会让自己冒这样的风险？我不会。娱乐新天地，整不整也只有自己最清楚了。综合报道。哎，不管怎么说还是美的啦，美的就好，对不对？对。